其实我一直对我的精神状态表示谨慎并怀疑。我从来都没有想过再恋爱。嗯，入戏了。所以我更应该告诉你真相。我已经结婚生孩子了。也是对的、啊、所以我更应该告诉你，我不可以结婚，对不起。别动，别动。想要挽留却说不出口，不舍得痛说不出口，别动，怕没出声音忍不住泪流，心疼的抱住我自己，心疼的抱住我自己。这个也很好哎。